一群人正围着一处水潭，好似要将水抽空。抽水泵工作的声响盖过了众人议论的声音。究竟为什么要抽空水潭里的水呢？这一切都要从头说起。有一个名叫石岩背村的小山村，村里的祖祖辈辈皆靠务农为生，生活过得清贫安稳。虽然生活过得不富裕，但石岩背村的村民却十分满足。毕竟这里山清水秀，有山有水，实在是一处好去处。再加上石岩背村附近有许多号称无底洞的水潭，里面生活着许多的鱼类，平时钓点鱼上来改善生活，在那个时代也是一件幸事。所以石岩背村的村民虽然过得清贫，却也算幸福。1992年的一天，石岩背村村民吴阿奶和三个朋友一起在一处无底洞水潭钓鱼。就在吴阿奶几人吹牛打屁时，吴阿奶的鱼漂猛地一个下沉，鱼竿也被拉得弯下了腰。见此，吴阿奶等人意识到有大鱼上钩了。可没等吴阿奶多兴奋一会儿，他便发现这鱼的力量太大了，自己一个人根本拉不住。为了防止大鱼逃脱，吴阿奶的三个朋友也赶忙来帮助吴阿奶。在四人的轮番努力下，一条扑腾着的大鱼被拉出了水面。只见这条大鱼除了肚皮雪白外，其他地方皆是黝黑发亮，在阳光和水珠的映射下反射出一阵阵刺眼的光芒。等到大鱼被拉上岸后，吴阿奶等人更是吃了一惊。这条大鱼长约有一米左右，嘴巴极大，就算是在岸上依旧不停地翻腾，极其凶悍。看到如此肥硕的大鱼，吴阿奶四人在高兴之余也不免疑惑，一处小水潭怎么会养出这么大的鱼来呢？为了解开这个谜团，吴阿奶四人动用了四台抽水泵，决定将这个水潭抽干，看看里面究竟有什么猫腻。在四台抽水泵的工作下，水潭的水渐渐下降，仿佛很快就能抽干一样。可还没等吴阿奶几人高兴，下降的水位又渐渐升了起来，就像是有人在往水潭里放水一样。这一反常的现象没有让吴阿奶几人退却，反而让他们更加兴奋，坚信里面一定别有洞天，隐藏着大秘密。伴随着抽水泵的轰鸣声，抽水的工作足足进行了17天。在将水潭的水抽干后，水潭下方的景色也渐渐清晰。只见一个半塌的洞口，几个断裂的石柱显露了出来。吴阿奶四人彼此对视一眼后，就一起跳下了水潭，来到了那个残破的洞口前。在拿上电筒等一系列装备后，吴阿奶四人进了洞。等走过一条又黑冰冷的通道后，吴阿奶四人来到了一个空旷的地下宫殿。在手电筒光的照耀下，吴阿奶四人也看清了宫殿的景象。只见宫殿约有数百平方米，四周矗立着几个巨大的石柱和一些断裂的石块。等吴阿奶四人走近一看，就发现这些石柱不仅巨大，上面还有着一些粗犷苍茫的条纹，散发着神秘的气息，仿佛在诉说着什么。吴阿奶四人对视几眼，都看见了对方眼里的惊讶，这宫殿究竟是做什么的呢？怀着这种心情，吴阿奶四人继续深入宫殿探寻。而越是探寻，吴阿奶几人的惊讶就越多。除了一开始看见的石柱外，宫殿里还有着石阶梯、石池子，四周的墙壁上也充满了或精美或粗犷的壁画，上面的人物有身着普通的人，也有奇形怪状的动物，整个墙壁仿佛像一卷画册，在对后来人述说着什么。看到这里，吴阿奶四人心里泛起了凉意，再加上洞里空旷的环境，四人心里多少有一点害怕，没看多久便出了洞窟，回到了村里。而石岩背村惊现水下宫殿的事儿也传遍了整个龙游县，引来了大批专家探查。最终专家通过历史资料的研究，发现了这个洞穴的来历，便被命令为龙游石窟。到现在为止，这个地方已经被列为省级的旅游景点了，并且不少名人曾经都来这里游玩过。
远在泰国的一个村庄也遇到了一件奇怪的事儿。干旱之年，一条蛇竟然来村里讨水喝，一系列行为令村民大为惊叹。地球上有许多地区因为长期不下雨遭受干旱，而泰国的一个村庄也难逃如此境况。旱情蔓延到包括农田在内的广大地区，降水量远低于平均水平，而农民的农作物更是损失加重。本以为心情良久会有不错的收成，可天公不作美，大部分的农作物没有逃出旱灾的手掌心。你以为只有人类面临这样无可奈何的局面吗？其实不然，干旱对很多动物也产生了严重影响，它们四处寻找着食物和水。在泰国的一个村落就有这么一种严重脱水的动物，那就是蛇。即使它能伤害巨大无比的大象，但它也没有逃脱当时干旱带来的连锁反应。一天，有条蛇出现在村子里，这条蛇据说是一种眼镜王蛇，顾名思义，能被称为王的蛇类都不简单。眼镜王蛇生活的区域也不允许其他同类出现，甚至连雌性也不行。它们主要生活在东南亚的热带雨林中，据知这种蛇性情粗犷，有种有仇必报的性子，招惹了它们可能会受到它们的报复。这也是泰国常见的蛇类，不过这条蛇看起来大概 3.6 米长，它仿佛没有什么精神，丝毫不像他人口中的眼镜王蛇，而且它爬到村子中央就一动不动，村民怎么驱赶都不走。因为不知道这条蛇有没有恶意，大家一刻都没有放下过警惕心。这时村里最有经验的捕蛇手来了，观察了一段时间，他得出结论，这条眼镜蛇是太渴了，应该是来村子里讨水喝的。但他们都感到害怕，无法站出来帮助这条蛇。这时有一个大胆的村民听完之后，回家用矿泉水瓶盛了点水，然后小心翼翼地把水瓶放到蛇的嘴边，手离这条蛇的牙就只有十几厘米的距离。一旁的村民很害怕，提醒他小心别被伤，但是这条口渴的蛇似乎并没有攻击他的打算。他很温顺地凑到瓶口，虚弱的他开始兴高采烈地喝着水，蛇尾一动不动，看上去他好像并没有恶意。蛇竟然没有攻击喂他水的人，这让村民们都觉得非常出乎意料。解完渴的蛇乖巧的让你不觉得它是野生的。每当人移开塑料瓶补充完水，再次把矿泉水瓶口放到它嘴边喂它时，这条蛇会继续以同样的姿势喝水，模样根本不似大家在网上见到的图那样张牙舞爪，也不像故事里那样凶残。等这条蛇在享受了从塑料瓶中倾泻而下的水后，它没有攻击任何人，村民们也没有刻意去招惹它。直到大家看着这条蛇又慢悠悠地盘绕在树枝上，随后它又拖着身子缓缓地离开了村子。起因是环境过于恶劣，眼镜王蛇缺水才不得已找到人类求助。如果不是得到好心之人的帮助，这条蛇很有可能会有无法预料的结局。即使眼镜王蛇脾气和实力都很凶悍，但如果运气好遇到它们，最好避而远之，不要试图和它周旋。只要不惹怒它，它也不会追击人类，毕竟是比较聪明的动物，它不会费事去招惹。随后该事迹被分享到社交平台上，大家都觉得这条眼镜王蛇很有灵性。在讨完水喝之后，这条蛇也没有做出什么危害人身安全的事儿，而是缓慢地离开了。